台北内湖这间日式料理店，招牌海鲜冻上面铺满十几种海鲜，豪迈又霸气。干贝鲑鱼大虾冻，油脂香气充足，用料澎湃。台北这家四川麻辣烤鱼，道地的麻辣香滋味，令饕客们大饱口福。招牌私炒惊艳客人味蕾。台中市西区这一家海鲜粥，浮夸又美味。独特的四格粥，一次可以品尝到四种口味。请锁定本周日晚间8点，非凡大探索。